我认识的夏老师呢，除了说他刚刚提到之外，他这个理念很好，就是建立了一些制度啊，譬如说干部制、领队制跟活动报名制。那这个干部制呢，很好来理解，就是新社长他呢他底下做事的是接老干部，就是旧的干部推了一个新社长之后，社长上任了，干部还留着。那等到这个社长呢熟悉了业务之后，然后再换掉新的干部这样子。那这样子传接上都没有问题，而且呢大家很容易上手。那第二个领队制就是大二升新领队，然后大三是旧领队，大四升顾问。所以当你升上新领队的时候，有老的领队呢可以指导你。那这个老的领队还有顾问的可以询问问题，所以我们在这个技术的传承上面都应该是说蛮结实的哈，大家都有一定的功力。那再来就是活动报名制，等到三社蓬勃发展之后，很多热门的高山活动大家都挤破头。那挤破头，可是要考虑到三社的发展，你不能说这个路线很有名，大家一窝蜂去，然后几个比较冷门的路线就没有人了。所以我们后来有建立一个报名制度，就是开放名额给所有的人，不可以内定啊，这叫活动报名制。那除此之外呢，这个经验的传承，我们也有陆续有一些训练的活动，譬如说初级山野、领队研习、向导研习啊，这些呢都是在做经验的传承哈，有计划的训练。那第三个，我觉得夏老师最伟大的地方就是会把这个成长的足迹呢留下来啊，因为我第一次看到这个登山这10年的社刊啊，我觉得社刊怎么长这样，自己心里都这么想。那夏老师他的心态是什么？他讲的这句话很好。好，夏老师这句话我非常的感动。他说人呢要忠于自己，穿开裆裤的自己，也是成长的痕迹哈。所以那个走过10年的图片我找不到，但是我经历到的这个走过15年跟18年，就做得很有水准了哈。好，这是我们的成长记录。今年要边走过40年。好，再来，除此之外呢，夏老师对未来非常的有远见、有理想哈，所以呢，他说75年我们才开始接触海岸山脉，那他也很知道说我们东师的山社呢，在这个地利之便，没有哪些的资源是其他的登山社所没有的，所以，像这个探勘他很重视，还有溯溪啊、攀野，还有这个赏鸟，这些都是我们曾经尝试过，当然有的是很成功的，有的是陆续还在努力之中的哈。好，再来，我们还有一个我也觉得很惊讶的地方，我们都从来没想到，就是登山安全这部分。我们出一个队，从来不会想说我会发生事情，我们都会想说我们一定会成功。那我们有各种不同的登法，比如说今天本来应该走2天的，有人1天就冲回来了。那当然这个事后都会开检讨会，讲说为什么会这样。那谢老师呢，他也一再叮咛我们哈，说这个每个登山都有一些可以允许一些尝试，但是呢不能跨越这个安全的门槛哈，所以他还有另外设了一个叫做向阳基金，就是我们每次出活动就要保留固定的比例，然后设一个向阳基金，以免总有一天或者未来有一天会用到哈，所以每次活动里面呢，我们都会提拨这个比例来供急难救助之用哈。那再来夏老师给我的另外一个跟其他社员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是社教系的学生。那在登山社这一块呢，它让我可以结合学术。之前呢，我做了一篇作业，叫做《海岸山脉越岭道的区位与变迁的初步调查》，就是结合我的登山兴趣，然后去当地访问，透过访查的方式，然后透过找资料的方式。那讲到这个找资料呢，我也特别的佩服夏老师，因为82年的时候，这个东台湾的资料真的非常的少，他怎么去收集资料？带了一个学姐，那时候他叫做研究助理吧，就是工读生就对了，带着这个黄玉玲学姐，分次到中央图书馆去印，然后那时候有规定哦，一次不能把全本印完，一次可能印1/3，所以这次去印1/3，下一次再去印1/3，他就这样慢慢的把资料给收集回来。所以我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我只去过中央图书馆1次，其他的资料都是从谢老师的这个东台湾研究会那边直接截取资料，所以我是应该说第一个受益者了哈。然后谢老师，
好，谢老师呢也曾经带我们系上的同学到各个地方去这个地理踏查，引起我很多的兴趣。那谢老师呢，当然本身也常常应该说个人赞助吗？因为他有一辆吉普车，这一辆吉普车对我们的感情也是非常深哈。因为呢，他那辆吉普车虽然小小的，可是可以塞很多人加背包哈。然后尤其是登花东山那一次，我就是里面的一位乘客，因为他真的卡在烂泥巴里面，我还努力把他给拉出来哈。这一辆叫做小红，就是这一辆啊。那谢老师呢，在指导东台湾那个山社的时候，就把这个海岸山脉做了一个模型，然后我们就看说，哪里我们爬过山再来，这个模型也保留了蛮久的哈。这是海岸山脉的一个模型，这是他跟我们大家一起出游的。那谢老师这样的就是生活态度给我们。我印象中的他啦，这段话是他给我们的。那我把这段话分享给大家。他说：“我相信每个山头呢，都住着一位山神，负责这座山的生灵，在生物生生息息之间，展开每座山的风采。在有阳光的日子中，在有风雨的日子里，选择指挥自己的山，呈现如此多样的面貌，以致每个山的生命都是如此的丰富，也如此的独特。”那他常常。我们还有一个宝贝叫做留言本哈，他常常在留言本里面留下一些非常动人的字句因为实在太多了，我只有留下几张。那今天分享的文稿其实也都是谢老师的文笔全部都不是我写的，都是谢老师的这是我在这么多很珍贵的留言本中看到的他，介绍给大家然后另外特别要感谢他的就是他在民国97年的时候。他回过头来吼我们说，因为我们踏出校门，几乎大家都不联络了。但是民国97年开始，我们这些东师三社的校友一个一个都回笼了。为什么？因为谢老师说我们应该组一个东师三社的校友会，所以从97年开始，我们每一年都会聚会，每一年东部、中部、北部、南部轮流的办，我们已经台湾绕2圈了今年第8年刚好已经办完了这就是左边这一张是我主办的这个在台中的聚会，在清水这个地方。那右边呢是103人在台北，这边当然都是有这个东师三社校友服务的地方。那也感谢老师有这个 idea， 我们这些山友的感情才可以再次的凝聚起来。谢谢大家。好，谢谢林凡美老师的分享好，接下来我们请这个洪瑞佑老师，他是现在台中陆丰国小的校长。好，谢谢主持人。那在座各位夏老师的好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好，我是洪瑞佑，那我是东师社教系80级，我76年来到台东，那真的非常跟夏老师非常的有缘分了。好，那我在台东受教，他总共有5年的时间，我比较特别。那我在76年来，那我是第1届的大学部的学生，所以特别受到系上老师的疼爱。我真的，因为之前我们刚改制的时候，那说真的，虽然是大学生，但是在座我想很多都是师专生。好，那各位可以知道，那时候我们的生活，每天早上6点钟起床，6点15升旗，升旗完之后6点半开始打扫，7点吃早餐，吃完早餐简单的7点40、8点上课，那就一整天开始上课，晚上7点半到教室晚自习。有过这种日子的，我想真的就是军事生活了，就是这样。然后过了2年因为在改制转型的过程，那这个大学生来想说这是大学吗？这是大学吗？但是我想真的非常的，我就是大家在脑袋里面是这么想，但是就刚好因为遇到夏老师这么有睿智的一个长者，真的跟导师，他就从各方面来开导我们。所以呢，我想今天呢，就在说我们这个说真的在这个18到这个20几岁这样很灿烂的岁月里面，遇到这样的长者，陪我们走过了4年、5年，真的有一个老师可以当我们的级任老师，可
可以当5年，我想谁有这样的机缘，真的我非常的幸运。好，那我知道台东在那个旧学校那边，然后在座如果你有读过东师的话，应该它根本就跟一所国中或高中差不多嘛。真的，我那时候来，我们同学感觉学校里面的流浪狗比树还多。但是我就说，怎么这个是一个大学吗？但是来到这边，老师跟我们说，其实是看你的心境，而不要被这个空间所限制的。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说教室在哪里，我们走到哪里都能上课。所以我印象很深刻。其他老师，我不晓得在座也有很多大学的老师，你会不会带着你的学生到树底下，坐在草地上上课？所以我刚来台东的时候很想，我就办休学回去重考。但是上了老师的课，我真的非常感动，我就留下来。所以在那个地方，老师上的课真的就是在课堂最多待个1节课吧。那在我们班就是到外面去上课，所以你可以想象那种说，御夫渔，风呼捕鱼，咏而归那种情境。我想这是我们教育人最期待的一个教育理想国。但是我真的非常的有幸，在这样一个小小的空间里面，遇到这么有智慧的老师，遇到这么能够体贴学生的老师，就带我用这样的方式来上课。这就是我们那时候唯一可能就是旁边这一棵菩提树是当时长得最好的一棵大树了。后面都还是工地围篱，那时候还在改建刚改制的时候，所以那个大楼好像还没有全部启用，都还在改建。旁边可以看到就是这样的一个校园的一个情景。好，那老师在我们班上我们那时候。除了当地2位台东的同学，其他来自全省各地。那可以看到，老师那时候就是带我们，就是说，因为我们从全省各地来，那对我们生活上起居的照顾特别的关心。那1学期至少都会到老师家里去2次。今天又是11月15号，老师的生日嘛，那会邀请我们去他们家一起玩，一起聊天。我那时候那个夏主大女儿是夏主的，那时候应该还是2岁还是3岁而已，我们就一起玩。那真的就是大家都去老师家里聊天。那老师呢也会带我们出去，你看老师出门就是这样的打扮，都带我们去外面那个户外踏场、钓场，一定都穿雨鞋带着那个斗笠超雷这是他的标准装备。然后就是穿雨鞋，然后这就是到我们那个同学池上一个同学的家里，他那个旁边那个是他爸爸，我们同学的爸爸，然后就是去走池上那边去做户外的一个调查，那真的就是说是老师吗？还是朋友？像我们的雅哥，真的对我们很照顾，他真的就开着他的小红的吉普车，一塞女生可能塞个5个6个，那时候可能没有交通警察。台东没有警察，你载几个，你塞几个就塞几个。他们男生就有摩托车就骑摩托车，没有就双载，就是这样一起学习，也在一起玩，真的玩得很开心。那这个也是那我想说说真的，我那时候来读这个公费生，我们的也不是说也没有什么优越感，但是至少说在素质上都还蛮 OK 啦。那我们真的前2年的共同共修的必修，就是很基础。我觉得来那个比我们高中学的还简单所以其实我们来这里又是公费生，没有什么压力，就是拼命的玩。那些课业对我们来讲不是什么，所以在这个时候我真的前2年真的是寝室每天就是玩牌玩到教官会来骂，会来说几点还不睡觉？他11点，他说我们寝室规定11点要全部熄灯连小灯都不能开那真的就是玩到拿手电筒出来继续玩，但是真的过了这样也说荒唐还是怎样反正就是
工会社。